为了生存，这条鱼进化出来了翅膀。我像风一样自由，就像你的温柔无法挽留。海阔凭鱼跃，天高任鸟。吃飞鱼的故事就此画上逗号。另一边居住在热带雨林的天堂鸟到了法定年龄，不知道吃什么的，它准备吃点爱情的苦。都说不会唱跳的鸟不是好鸟，所以它会。你干嘛？是不是没听清？那让我们再来一遍。果然鸟大了，什么 BGM 都有，哈哈嘿。一场烟雨一场梦，房贷车贷是噩梦，有房没贷的主角开始精心准备他的婚房。正所谓爱情就像树叶，不是绿了就是黄了。主角表示，只要自己过着劳动没有节，只有上班没下班的牛马生活，那这里就不会出现一片树叶。不会出现一片树叶。常在河边走，哪有不摆烂？在关键时刻，一只不是雄性的极乐鸟注意到了这里。正所谓一见如故，相逢恨晚，高山流水如遇知音。主角鸣人不放暗屁，看到妹纸的那一刻，他就已经沦陷。Oh, baby. 于是他又忍不住开始唱跳。1、2、3，Why me I love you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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I love you Why me Why me Why me你 Why me 你我们来我们来我们叫一声，我们来我们叫，不要皱着眉。我们来我们来我们叫一声，和你哦叫一声，让我来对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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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欢乐叫声，欢乐叫几声。Why me I love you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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I love you Why你 Why你 Why你你 Why你你我爱你，我是的确最爱你爱你爱你我love。日子一天一天来到了后天，凭借高超的开伞技术，主角抱的美人归，果然成功靠的是后天的努力。今天和明天就应该休息。